溪沙位於香港沙田馬鞍山北端，緊鄰吐露港海岸，是臨海清幽的濱海區域。此地舊名烏龜沙，因礦沙色澤烏黑，岸灘形似龜殼，逐漸演變為現名。早年依賴渡輪往來，現屯馬線直達終點，陸路交通暢通，往市區十分便捷。連長沙灘風光宜人，夕陽景色聞名遠近，是港人熱門的賞日落勝地。這裡兼具住宅、休憩設施與水上活動場地，宜居又適合遊玩放鬆。